瀑布奔腾，有如千军万马，横跨陕西、山西两省的壶口瀑布是大陆第2大瀑布。因为气温持续下降，瀑布两岸出现冰封景观。北京附近山区的泉水也都冻结起来。这个景象呢也非常的壮观，形态各异的，觉得来这一趟也非常的值了。大陆从25号以来受到冷气团影响，全国气温骤降。过去几天，北京气温降到摄氏零下10度，山区更低温零下20度，打破近10年极端最低温纪录。包括贵州、湖南等中西部和南部地区降温近14度。甘肃省多条高速公路封闭，大众运输工具也一度暂停行驶。出入5辆车，30人，现在已经撒防滑员10栋。各地风雪持续增强，四川省的公路也因此出现大排长龙的情况。政府单位持续发布低温黄色预警，30号更发布新一波暴风雪警告，影响地区包括贵州、湖南、江西，预计将降下15公分的雪，影响范围广，民众将度过近5年来最冷的元旦。而日本民众大包小包准备回家过新年，同样碰上入冬以来最强寒流，全国各地降下大雪，陆空交通大打劫。山形のおばあちゃん家に帰ります。今日飛行機が飛ばなくって朝、それで今新幹線に変えてきたんです。飛行機飛ばなくなった原因って？なんか向こうが雪すごいみたいで。日本从29号开始放新年假，遇到返乡出游高峰期，新干线、飞机航班全都一位难求。连接本州东部大城的东海道新干线受到积雪影响，部分路段延误将近1个小时，影响大约17万名旅客。羽田和成田机场单日就高达8万人出境，部分往返北海道和本州地区的航班也因气候因素被迫取消。受到持续降雪影响，日本各地因大雪导致的路滑意外共有74宗，多人受伤。山形县一名65岁男子清理积雪时，不小心被铲雪机碾过死亡。日本气象厅呼吁民众外出时要特别留意交通状况。大爱新闻吕方编译。